哎呀，这不全险半挂吗？咋走白炮来了呢？啊，今天拉的热带水果啊！啊，咋回事？你细说说。啊，有人劫道啊，搁这儿。啊，啥也不要，就要你车上的榴莲呐。人哥，啊，就他俩呀，非得要抢你榴莲，那能行吗？那也没招，你挑个头发绕开走吧。哎呀，这视野盲区吧？不知道啊，俺们先减速带呢。我们也是打工的，你问老板吧。不知道啊，你跟保险说吧。